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行政院的副院长陈其迈接受到民进党的征调，西瓜回乡投入高雄市长的补选。竞选总部的人事有初步的规划。这个总干事是民进党高雄市党部的主委赵天麟。若高雄市议员黄杰有可能是发言人，也毋过当事人正低调，公约咧讨论。欢迎我们高雄市新任的民进党高雄市党部主委赵天麟。 会名特案的记者会由民进党高雄市党部主委赵天麟主持。在大家话精神靠会加油声中，伊宣布专员就复选的战斗位置。面对8月15高雄市长的补选，提早部署推出上强的阵容，要替陈其迈拍赢这一战。相关的人才都是在最后拍板定案中，都值得期待。 昨民进党定调行政院副院长陈其迈等于高雄投入市长补选的选战，竞选总部人员规划已经出来，包括可能会找高雄市议员黄杰做发言人。黄杰是讲，目前要伫讨论。南亚这边市议员李嘉诚阁开记者会，强烈展现争取党内提名的决心。如果亚静获得国民党的一个征召的话，会全力下来到高雄，全力辅选哦。 除了伊以外，也有议员黄孝庭嘛表态，高雄市民政局前局长周焕莹嘛去市选委会领表，伊被外界当作是前市长韩国瑜的亲信。无做市长韩国瑜伫63岁生日这天，透过面册写出生日的愿望甲祝福。